哎，怎么骑车呢你？不好意思啊。没关系。这么巧啊？你看，咱俩是这个队伍里头唯二穿正装的。为了吃上这口，我特意订了个闹表，起了个大早。你也是吗？啊，我不是刚起，我是没睡。没睡。也就是说，每天你是从下午开始上班，一直要忙到半夜。嗯，对啊。这个作息不太适合谈恋爱。你问那么多干嘛？我就是好奇。确实是不适合谈恋爱。以前谈过一个，谈挺久的，后来也没坚持下去，分了。为什么分啊？他总是抱怨我说啊，就没见过一个女的，一年365天，有300天都是醉的。就谈过这一个男朋友。我说你除了打听我男朋友的事儿，就没有别的话题可聊了？你不是要开早会吗？不开了？我真得走了。拜拜。哎，那个，方不方便加个微信？听过一面，朋友圈可见。我知道公司一定会生气的，所以我已经辞职了。你辞职就完事儿了吗？我是不是告诉过你，我在跟你们公司谈合作？本来这2天就要签约了，你这么一闹，我们还怎么见面？对不起，我们先去庆功宴吧啊！我在路上跟你解释。你解释什么呀？你不就觉得你在公司待不下去了，所以你要闹得鱼死网破、玉石俱焚？我没有，我是想跟他们打。我大张旗鼓的跟公司说了我想升职，但那没用啊，齐用了铁了心让我走啊！我就在想，我还有什么招可以出？我还有什么招可以把他们打疼？然后我就想到了促销大会了，他们不就是要脸面吗？那我就让他们丢脸，而且丢得有苦说不出来嘛！我教你以打促谈，但没教你乱打一气呀！你一拳下去把我的项目都打飞了。好，就算你要打，你是不是事先可以跟我商量一下？我想过跟你商量，但我知道你会反对的。所以，你知道我会反对，你还是会这么做，是吗？是的。哪怕你知道这么做的后果对我是不利的。是的。促销员大会1个季度就1次，我不可能错过这次机会。你居然觉得这是一个机会？我告诉你，以我的专业还有对你们公司的了解，你在整件事里的城府和承受力你是不合格的。如果我是你们老板，我也不会升你，因为你不具备一个高级管理者的素质。枉我还在白德瑞面前拼命的推荐你，我太可笑了。我公开跟你们公司道歉，这2天我再帮你约着跟白德瑞见个面。不可能。我叫李东明，瑞锦咨询公司高级合伙人，绝对不会跟行业里公司道歉顶级人力资源专家，顶级企业管理咨询师。而此刻，我只是一个气疯了的丈夫，玩了一辈子的鹰，结果被鹰啄了眼。扪心自问，我对赵梅很好，我和那些小肚鸡肠的小男人不一样，我不介意赵梅事业上的成功。事实上，我也一直在教她，在培养她，在帮她往上爬。但我万万没想到，她学会了我教给她的那些手段，却在背后给了我一刀，这让我无论如何也接受不了。李总，您太太呢？她不来了。刚 GST 打来电话，说明天的会取消了。合伙人都到了吗？都到了，都在会议室等您了。对不起，让大家久等了。欢迎我们的男主角！来，这小子能力强，有魅力，尤其讨女生的喜欢。哎，这些我就不说了啊，我就说一说
为什么他能够获得这一枚全球唯一的一枚总裁奖？这还得从17年前那个春天开始说起。17年前，我第一天来公司报道，他呢是第一个上来跟我打招呼的。他说：“同学你好，我叫李东明，从今天开始我们就是同事了。”我说：“你好，我叫肖阳。”我以为简单的客套以后就结束了，没想到他突然叫住我说：“哎，同学，你是坐1号线从3号考上来的吧？”我说：“奇怪，来，你等等。”我说：“你怎么知道我坐的是1号线，又是从3号考上来的？”他说：“啊，你这个西服上沾着柳絮呢。这广州虽然大呀，但是有柳树的地方不多。这1号线3号口呢，正好有2棵大柳树。这几天闹柳絮闹得厉害，你走4号口吧。”我想这不巧了吧？啊，他了解那么清楚，他肯定是跟我同路啊。没想到他说呀，我不坐1号线，我坐8号线。我说那你怎么知道这1号线3号口飘柳絮的？他说呀，为了能考上这家公司，他在这周围整整逛了1个月。太厉害了！我后来才知道，他是我们那批3000候选生里的第1名。此处应该有掌声来。17年前，李东明就是瑞景资讯中国管理培训生中的第1名。17年后，他又是瑞景资讯全球638名合伙人中的第1。让我们为李东明举杯，来，祝贺东明！谢谢大家，谢谢。